大家好，我是哲图阿晴。然后昨天晚上所有的哲家军啊，把他们想说的话告诉我，然后让我给我师傅写一首歌。这首歌送给你们吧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盼哲早日归。这首歌是所有哲家军让我写首歌送给我师傅，这首歌叫《只因我是哲家军》。这光阴让我从不守到今，不忘那颗爱哲之心，我们名叫哲家军。荣辱与共不幸福，哲家万你不孤独，无论前方多少坎坷，陪你走完这路途。八九三是我家，不离不弃我爱他，不管今生是否对错，我们都要把你夸。一个兴旺是爱哲，一起陪你去拼搏，不会去怕委屈伤痛，不怕遭受那折磨。迷茫之中一团光，死命家王在前方，带给我们开心快乐，谁若诋毁把他杀。巅峰过往失败过，快乐过也有难过，不管犯下多少错了，哲家不让你失落。无论是忙还是够，我们就在你身后，哪怕身边空无一人，哲家永伴你左右。回想往事一幕幕，再看从前风雨路，走上王道这一步，那哲家陪你来讲述。你说战我便战，哲家兄弟千千万，无论硝烟多弥漫，那哲家军把你陪伴。困兽非我蛟龙有，这一生我无所求，哪怕在这左右楼，也不想安这情就收。我哲家你不配，将你自尊全击碎，失败者你别有眼泪，怪我哲家太通乱。走过多少风和雨，我们和你在一起，如今坐上盘龙椅，我大喊阿生我爱你。好，这首歌是所有的哲家军团的哥哥姐姐们想告诉我师父的话，然后让我写的一首歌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吧。也希望在我师父不在这段日子里头，然后你们都能守护着2893，一直陪伴着哲家，感谢。